好，欢迎来到国风剧场。历经两个多月的热播，由芒果台独家打造的音乐剧眼泪真人秀歌手2024正式进入尾声。虽然节目高开低走，后续话题度远不如前几期，但是依旧无法动摇他周五档收视霸主的位置。节目上线11周，连续11周拿下周五收视冠军，热度是其他综艺难以企及的。而经过了一系列接榜赛、洗榜赛以及冲榜赛，歌手2024总决赛前最后一场突围赛打响，包括杨丞琳、海莱阿姆、杭盖乐队、袁娅维、张玉琪等9组被淘汰歌手回归，孙楠、谭维维、许君、黄轩等后续加入歌手一一迎战，最终黄轩、许君被淘汰，海莱阿姆成功突围进入总决赛。截止前11场比赛落幕，总共有7位歌手成功进入总决赛，分别是那英、王苏泷、孙楠、谭维维、海莱阿姆、凡西亚以及香缇莫。2位海外在线歌手双双入围，进行歌王的争夺。而相比王苏泷和香缇莫，仅有19岁的小孩姐凡西亚比赛至今排名从未跌出过前3，无疑是歌王最有力的争夺者。7月22日，距离歌手2024总决赛直播又近了一步，一则名为歌手总决赛帮唱的词条被推上热搜，瞬间吸引到大量综艺粉的围观。显然歌手2024总决赛不再是7位歌手单打独斗，而将进行帮唱赛，而帮唱歌手的实力与人气对于每位在线歌手都至关重要。通过知名大 V 的爆料，这次歌手节目组总共邀请了7位在娱乐圈颇有影响力的歌手助阵，分别是知名乐团苏打绿、重量级歌手刘欢、哈萨克斯坦国宝级歌手迪玛希、新生代最具潜力歌手单依纯、南非知名女歌手泰勒以及在内娱流行乐领军人物王心凌和张杰，其中有助小情歌、无与伦比的美丽等代表作的苏打绿助力天后那英，一个清新细腻，一个浑厚独特，不知道会碰撞出怎样的火花。而高音担当迪玛希这次将助唱谭维维，两人的气息都是极致，想想就觉得刺激。单依纯助力海莱阿姆，两人嗓音都非常有辨识度。相提莫的帮唱嘉宾是泰勒，两人均擅长英文歌曲，也是本次总决赛唯一对双外国歌手的组合。王心凌早在之前的节目中就曾出镜过，而她这次被曝将以汪苏泷帮唱嘉宾的身份加盟，一个是无数90后的童年女神，一个是90后最喜欢的网络歌手，两人可谓是强强联合。凡西亚作为歌王大热门，这次节目组为她找的帮唱嘉宾兼具人气和实力。他就是曾经为了报恩参加过歌手却被淘汰的张杰，虽然线下张杰正在进行自己的演唱会，但是根据可靠消息，他会帮唱凡西亚，内娱实力男歌手与加拿大实力派女歌手的组合，让人充满期待。平心而论，无论是张杰、王心凌还是苏打绿、迪玛希，都是大众认可的实力派，但是看到孙楠的帮唱嘉宾，很多人大呼这是提前锁定歌王了吧。孙楠这次加盟歌手本来饱受争议，但是无奈实力证明了一切，唱功极佳且稳定，让他顺利进入总决赛，再加上重量级歌手刘欢的助力，两人的舞台会有多炸不言而喻，让不少网友看后直呼绝了。刘欢作为与韩红、那英等旗鼓相当的歌手，他位比张杰、王心凌等要更胜一筹，虽说对孙楠拿下歌王有很大助力，但是关键还要看总决赛的表现。你们最看好哪一组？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点赞、留言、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